全国黑岗日除了由经验发通黑微微同时举办的论坛，邀请三军和各界专家学者对黑岗政策用的课时走读、韩国杨思银三样思创跨语言的表现也得方面来看韩国在某行业垂行的成果，还有黑岗主流化的现场。万恶末日运动到今三十四周年，回顾各家族群对整体语言偏见都抗议强力发展化，还有语言政策的实际推动，或者仅有感受。在还我母语运动里面，客家人发起，但是他整个要推行的是一个整个台湾母语的这个挽救的行动。2018年客家基本法修正，2019年国家语言发展法通过，本考法国家语言的地位。听见来个是国家实施的政策，当中推动客家强调乡镇抗疫做同行业，国家系一项强调的指标。当中苗栗县的表现是国家大年。虽然还无转职的客家事务局吼，但是研究讲，你是你局处吼，台十局处就会客家事务局处吼。应该行动思维就要有个客家政策哦。这场论坛咪邀请到茶经制作人童新勇，还有陶建兼演员徐立文、音乐创作者罗文义，分享到杨思银三业界抗疫戏剧音乐航向交流化的经验同成果。官方同民间强化来讨论，还会让全国客进一步推行抗疫，前去投入。记者龚秋明、陈玉新台北报道。